其实常常自我怀疑，我要秒秒数蝼蚁。我全组的棱角都被磨光了，老是在妥协有什么用呢？寻找着我存在的意义，却常常想象你在恍如隔世朦胧。カギ語第二の故郷だと思って楽しんでください。所有半点灼灼如此美丽都是生命印记，原来你住在我灵魂里，写在我掌心的纹理，教我去爱，去披荆斩棘，才懂得什么是追寻。谢谢你住在我灵魂里，陪我改写命运的伏笔。我现在相信每一个相遇都有原因，都是咱岛内地人拢受着伊的庇荫。什么是庇荫？就是不管发生什么代志，拢有人和你作伴。